时间11点整。中国广播公司。各位好，欢迎收听中广新闻，我是谢艳荣，播报新闻提要。台积电领跌，台北股市拉回大跌上100点，目前大盘下跌了128点，11125点，跌幅有 1.13%。而台币汇率呢，目前大幅升值了 1.67 角 29.235 兑换1美元。澳洲网球公开赛女双谢淑薇、彭帅抢决赛门票，第一盘4-6丢掉了，不过没有关系，第二盘继续加油。板桥大关社区上午拆掉3户点交户，自救会跟警方爆发冲突，2个人被逮捕，5个人被管束。春节花东热门自强号车票卖光光，7折的红眼列车现在还有位置。体改不断爆发人头会员，立委扬言要冻结体育署的预算。法国监狱管理员罢工第2周，巴黎恐攻嫌犯的审判可能受到影响。受到东北季风影响，气象局对宜兰山区发了大雨特报。更多内容请下载中广线上听手机 APP 中广音乐网、中广流行网、中广新闻网。继续播报新闻。新闻一开始来关心台北股会表现，今天台北股市拉回整理，目前大盘大跌了127点，加权股价指数来到11124点，股市跌幅有 1.14%。另外在台币方面，今天还是相当强势哦，外资汇入目前台币的升值达到了 1.57 角 29.245 兑换1美元。台北股市两样情，而关于详细的状况连线记者张佳琪报道。是目前台股的部分跌幅已经有126点了现在来到11124点的价位。那么今天拖累台股在盘中跌势扩大，是因为这个重量级的全指股台积电的跌势在盘中逐步扩大的影响。目前台积电回跌超过了3%，可以说是相当程度的压抑盘势。那么因为台积电的走跌，几个重要的电子的重量级个股都跟着走低，目前鸿海也跌了1%，那么股王大立光也重挫3%的幅度，联发科、华硕等多档个股目前都1%到2%不等的这个跌幅压抑了整体的盘势。目前电子股方面呢，大概只有面板族群比较有相对的亮丽的演出，现在友达的涨幅是超过4%的，群创也上涨接近2%，这使得光电族群有了这2档个股的引领，稍微有表现的空间。另外2、3线的光学元件股以及矽晶圆族群今天在盘中也都有抗跌的力道浮现，不过相较于整个全指股的这个走软，对这些抗跌个股对大盘的这个支撑作用相对是有限的，指数是持续的下探当中。成交量的部分目前824亿，今天预估的量能应该也有机会达到1400亿以上的水准。那么股市的走低，不过不影响这个汇率市场的变化。今天台币对美元的汇率依旧是站在升值的方向来延续，目前台币对美元是29.245对1美元，现在还升值了有 1.57 角，而今天早盘的低点呢，最低来到29.234对1美元。那么经过这2天台币的汇价的上冲下洗之后，似乎市场对于29.2这个重要关卡也比较有这个压力的，认为是比较有压力的地步。那么也是央行方面在这个在紧盯汇率方面比较重要的关卡，预期近期29.2这个价位很有可能还是会做来回来做测试的这个机会。以上是股汇市最新的情形，先把现场交还给主播台。好，同样是今天早上相当热的话题网球年度第1项大满贯澳洲网球公开赛已经接近尾声了。前世界球后海峡搭档台湾的谢淑薇以及中国的彭帅，今天早上呢是要抢决赛门票。目前第一盘已经结束，很可惜谢淑薇这一组呢4-6丢掉，没有守下来。不过没有关系，现在第2盘已经开始了。目前谢淑薇跟彭帅0-1暂时落后。
政府力推体育改革，不过一直传出体育单项协会改选人头会员有一些争议。民进党立委张廖万坚、时代力量立委林昶佐今天特别召开记者会，说有协的会员有2万人，不过高达8000人重复登记6个 email， 另外5000人重复登记另外3个信箱，1500人的户籍地址是一样的。林昶佐说，体育署如果没有任何作为的话，今天朝野协商体育署的相关预算会提案冻结，希望体育署能够上紧发条，不要以为可以混过去。11点05分，这里是中国广播公司。各单位注意，最新的美食新闻回报。报告，有老板说他的料理加了秘密武器。报告，这锅汤头有独家配方。报告，前方有店家大排长龙。哦，那还等什么？还不快追！我是王瑞瑶，认真的美食记者，吃美食也要长知识，超级美食家，准备出发！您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听众朋友，今天听完了超级美食家之后，要赶快追上12点王瑞瑶超级美食家的脸书粉丝专页的直播，因为今天12点王瑞瑶跟宝师傅会在台中汉来名人坊跟大家见面。因为呢，在台湾呢有几家餐厅，这几家餐厅呢都跟米其林直接有关。我要用的是直接哈，因为有的是间接，有的不但是间接，有的是根本没关，可是还打米其林哈。所以这个是正宗米其林香港名人坊郑景富师傅直接指导跟主持的名人坊。那所以呢，听众朋友今天12点的时候就会看到王瑞瑶跟宝师傅一起去台中这家新开的，等于是名人坊，本来在香港有，现在在高雄也有，现在在台中也有。来给大家看看为什么它的菜色会被米其林指南评鉴为最高米其林2星。好，那所以听众朋友今天12点要追上王瑞瑶超级美食家脸书粉丝专页的直播。最重要的是，有追上直播的人，我们今天在开放直播的时候会提问，听众朋友来回答问题或者是留言，都有机会获得汉来饭店所提供的1人中奖2人同行名人坊免费的盛宴。我叫宝师傅在下面留言我真的好贪心哦。好，除此之外呢，我们的超级美食家呢10万火急也发出了第11号召集令。好，这个召集令呢是来自香格里拉台北远东大饭店的上海醉月楼。这个召集令的截止日期是今天晚上。我其实蛮开心的，因为这个召集令居然有 A、B、C3个选项让听众朋友选，而且呢，这里面这个选项有的很贵，有的呢，你知道是小零嘴，我觉得很棒。这个其实也是符合一个饭店都可以让大家来分享这个台湾非常有名的5星级饭店他们所呈现的这个餐饮水准。我怎么觉得已经过年了，而且喜气洋洋，大家赶快追上王瑞瑶超级美食家10万火急的活动。好，今天很高兴邀请了2016年世界咖啡大师赛的冠军，也是最近在皇冠所出的淬炼世界冠军吴泽林的咖啡人生的作者吴泽林 Burger 来到节目现场，先跟听众朋友问好。Hello， 各位听众大家好，瑞瑶姐好。他今天要带我们去喝咖啡，我觉得听众朋友跟我一样最嗨的应该是这样而且呢，带我们就从台北出发，而且带我们从他的店里面出发，叫做 Simple 咖法，因为你念的不是 cafe。对，咖法的话，它这个字是伊索比亚一个省的名字，或一个森林的名字。怎么拼？ KAFFA。KA， 所以它不是咖啡的意思哦。它其实是咖啡最源头的一个字。
因为咖法对，我想大家应该都听说过咖啡的起源，有一个故事，就是牧羊人在就是遛他的山羊的时候，发现山羊怎么很活泼，就因为他吃了咖啡的果实。对，那这个故事的地点其实就在卡法森林。咖对，法，所以那边是传说中咖啡的起源。那呢，所以呢，应该是讲说有一段时间会让我误会说喝精品咖啡，就比如说浅焙咖啡的人就不要碰奶，不要碰糖。那如果你今天喝的就像是吴泽林他们所做的这些浓缩咖啡，然后好像它的范围就会比较宽广。可是我那天偷偷的问了吴泽林，我说你知道你居然在比这个咖啡大赛的时候，你拿出了艺伎。你的艺伎有没有可能做成 latte 呢？你的回答是什么？对，然后我就说有，当然可以啊，我们自己平常会这样喝。真的吗？对呀，你这样不会被骂惨了？不会啊，我们只是没有把它商品化，因为商品化的话，我们还是会顾及到说客人买不买单嘛，他可能会觉得价格太高。好，那我问你，如果真的用艺伎煮一杯 latte， 你要收多少钱？可能会收到300-400块吧。300-400块怎么会高？可是对一般消费者来讲已经很高啦。可是我觉得这是品咖啡的阶段，这不是喝咖啡，对不对？这是两回事，对不对？所以我们后来是选择去做一个我们店里的很有名的品项，叫1+1。所以我们会把艺伎就是做成一杯浓缩咖啡加一杯 cappuccino 然后一个 set 这样子给大家品尝。所以你可以同时品尝到就是黑咖啡的味道，跟这样子的黑咖啡如果加了奶之后，它可以变成另外一个怎样子的风貌。这是谁的点子？我的点子。可是你讲说你把艺伎煮成拿铁，这个并没有商品化，可是你跟大家分享你为什么要这样喝，等于是你们自己的私房喝法。我们会一直去试各种不同的呈现方式。对，那有些好的东西，我们当然不见得可以摆上台面来卖嘛，就像我刚才讲的原因。可是我们还是会想要去试，因为我们想要去看这只豆子的呈现，它的极限在哪里，它的多样貌在哪里。所以我们会去一直试不同的东西。OK， 好，吃美食要长知识，跟大家聊聊艺伎。艺伎真的是好红哦。对呀。可是呢，理由是什么？我看你也是很偏爱这只豆子。这只豆子有名是在可能大概2006、2008年那附近，因为这世界上面很多国家他们都会有一些所谓的竞标会，因为农友们他们可以把自己觉得很棒的东西端出来，去做评鉴，然后竞标，卖个好价格，然后可能可以顺便让他们庄园也变有名。那当年在巴拿马忽然间有一次的竞标，有一只豆子就标了天价。因为所有的人在杯测桌上面喝到那支咖啡的时候，觉得天哪，这什么东西？就是从来没有喝过这样子的味道，就是花果香，就是呈现非常缤纷，然后非常爆炸这样子。所以那一次就是这个品种就意外就很有名，就叫做艺伎，Geisha。然后呢，再过1-2年之后，就是更精彩了，因为每一届的那个竞标会，基本上都是 Geisha 拿冠军，然后标天价，价格越来越高，然后最后整个组织觉得，这样不行，因为其他的传统的品种和处理法都失色了，完全没办法跟它比。所以后来是直接在这个竞标会独立出一组，叫做 Geisha 组。所以才越来越红，对不对？对，那传统组别就是 Geisha 不能去比了，直接独立开来。还有为什么你要把它翻成艺伎？因为这个 Geisha 的发音就是跟日本的艺伎，日文的艺伎是音是一样的，所以台湾人就把它翻成 Geisha。但是比如说同样都是讲中文的，在中国那边他们就是翻龟下，他们就直接用他们就是直接用音去翻过来而已。其实口感很难形容哈，可是我们还是让 Berg， 我们让吴泽林来给大家形容，因为他刚才用了一个形容词来形容，爆炸的花果香，他用爆炸的花果香。你可以形容一下，你知道真正好的艺伎喝到嘴里，它应该是什么感受？要看处理法哈。我们先讲最经典的艺伎，通常都是水洗处理法的豆子哈。那通常好的艺伎会带一些花香调性，它有可能是走那种比较偏白色的花，或者偏黄色的花都有可能。茉莉吗？对，茉莉花，或者说咖啡花，咖啡花的味道有一点点像茉莉花，但是应该大部分人没有闻过啦，所以我们把它想象成茉莉花，然后它可能会带很多那种
柑橘类的调性，比如说柠檬，或者是像柚子、佛手柑。你指的这个是它的皮，还是它的果汁，还是综合的味道？综合的，那要看你怎么呈现。有时候有些烘法它是比较像是直接喝果汁的味道，但有些烘焙或者萃取的方式是比较像那种油，就是皮的精油感，对，就是皮在你面前挤一下的那种味道，都有可能。好会形容在你面前挤一下的味道，对，它就是那个油喷出来的那种味道，爆出来的那种，就会带一点点呛呛的，辛辣啦。对。还有呢，然后呢？好，然后可能会带一些很好的茶，比如说大吉岭茶，红茶或者有时候甚至会出现绿茶，的味道。红茶跟绿茶，然后很细致这样子。你看，你现在已经讲了3种，非常具体的味道，表现在艺妓就是 Geisha 的这个咖啡豆里面。听众朋友有放进脑袋里了吗？下次去喝艺妓的时候，不要只看到你知道这个 menu 上面的形容词，你知道顺便想一想 Berg 他刚才所形容的，你知道再对照你嘴巴的味道，不一定喝得出来。我要讲，因为每个人的敏锐度不一样，可是可以试着学习把这个味道抓出来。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再回到节目现场。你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今天邀请到在皇冠出版了《淬炼世界冠军吴泽林的咖啡的人生》的作者，就是吴泽林 Berg， 来跟大家聊一聊咖啡。我刚才就在问泽林，我在问 Berg， 我们在讨论的是现在最夯的一支豆子叫做 Geisha。可是我相信有很多听众朋友心里都认为最好喝的咖啡是蓝山，没错嘛。而且我记得蓝山当红的时候，连罐装咖啡也都在里面推波助澜。我刚接触咖啡的时候也是喝那种就是罐装蓝山风味这样子。站在码头上的一根柱子，有一个人要飞起来的感觉。蓝山呢？如果按照现在来看，蓝山的豆子如何？我觉得蓝山就是你如果专心去喝，好好的呈现，它是一支很平衡感很好的豆子，然后很细致。那可是之所以以前会把蓝山就是当作是最好的咖啡，是因为那个年代的时光背景，那个时候所谓的精品咖啡其实还没有起来，所以对照像现在的状况，现在就是每一个国家百花齐放，对，就是整个那个精致度很高，不同的品种一直在研究什么样的品种风味会更好，更多变，然后处理法也很精致。从刚刚他讲的水洗，从原豆开始要怎么处理，一直到烘焙才算是中段的。包括像处理法好了哈，对啊，以前都会说，我们就是3大处理法：水洗、日晒蜜处理。对，但现在已经不是这样了，现在就是蜜处理还要再去细分了。比如说什么白蜜处理啊、红蜜处理啊，这个我有听过黑蜜处理啊，那水洗也有各种方式，比如说肯亚的水洗跟伊索比亚的水洗跟巴拿马的水洗，就是完全不一样的水洗方式。等一下，我想要问，真的有感觉吗？差异性会有感觉，有吗？比如说白蜜处理跟黑蜜处理，白蜜跟黑蜜就会差很多。它之所以要有不同的颜色来分，是因为蜜处理的过程是就是豆子外面的黏膜还粘附着，所以现在的精致度是在于说，我要保留多少的黏膜起来，那一层要留下来啦。所以那一层如果留的很少，它可能在整个干燥过程，它其实不太会变色，它就会白白的。所以叫做白蜜，意思是这样子。对，那如果留很多，它就氧化的很厉害，对，它氧化的时候会变黑，所以就叫黑蜜处理。可是问题是，这个透过了烘焙，再冲煮成咖啡之后，嘴巴里有感觉吗？有哦，就是我们可以想象啊，你黏膜留的越少，就越像水洗处理法的东西。那黏膜留的越多，就越偏向日晒。所以它喝起来的确就是有点像一个偏水洗，一个偏日晒。对。那我就直接选水洗跟日晒不就好了吗？所以很多人会这样想蜜处理啊。蜜处理就是很多事情可以用不同角度切入嘛。因为老实讲，蜜处理的过程它本来细致度比较高，对不对？会比较更麻烦，是不是？蜜处理还蛮麻烦的。对啊，因为它要保留那一层膜。我不知道听众朋友有没有吃过咖啡水果、咖啡果实啦？你们是怎么讲？咖啡樱桃，我们会讲咖啡樱桃。对啊，因为我都会认为那个从树上摘下来吃，好好吃哦，觉得自己好像是一只猴子。
还是一个什么？我有吃过那个果实摘下来吃啊，是荔枝的味道，荔枝加木瓜。哦，真的，你对，知道这么非常好吃。我有吃过红的，我有吃过黄的。对呀，对啊，所以等于是大家如果有机会可以吃到这个咖啡樱桃，就去试试刚刚 Burger 所讲的，什么叫做有把那个黏膜保留。好，你知道那样子的感受，所以你说它其实黏膜多跟少，你知道就会比较偏向日晒或者是水洗，对那样子的形式。有差别，有差异，所以整个处理法的过程当中都会产生差别。那我们再回过头来讲，到了现在这个年代，有那么多样性的东西可以做选择的时候，其实我们就不见得会去选最有名的所谓蓝山，好，甚至很多人也不会去选艺妓。他们会去找一些就是相对平价的品种，但是和处理法的豆子，但是有可能你可以选到真的非常棒的东西。我自己有一个习惯，可是我不知道这个习惯对不对。就比如说我去了这家咖啡馆，我如果对这个咖啡馆完全不熟悉，我都会选择他们的就你们所谓的就特调。这个态度是对的吗？我觉得这当然也可以啦，就是对自己也轻松啦。不是因为特调是代表你们这个咖啡馆的一种精神吗？我可以这样，还是不是？是我想多了，只是你们把卖不出去的豆子混一混，到底是怎么回事？以我观察到，我反而会觉得所谓的特调多半都是他们不知道卖什么，然后就是习惯这样去称呼它，所以你通常会得到一杯的是有点像美式咖啡加奶精这样的东西，叫做特调，但是通常那都不是店里最棒的东西，所以是我误会了。对，这误会了。应该说是大家长久以来一直遵循这样子的方式去取名。因为我想说，我先喝一杯特调，测试它的水准怎么样啊？可是通常在喝特调的时候，我觉得它的水准不怎么样，搞半天。所以如果我不知道点什么的时候，我通常都会直接去询问咖啡师。跟他聊一下，你不会盲目点。对，我觉得这也是咖啡师的一个价值。对，就是我们会把咖啡师当作是一个应该说很有难度的职业。他有点像侍酒师，而且他不只要做，他也还要介绍。侍酒师多半就是介绍，他们不酿酒，所以差别在这里。所以我会去跟咖啡师聊聊，说，你们店里有什么比较特别的？他通常会问你说你喜欢什么口味，对不对？那这个时候就考验他引导的能力嘛。那我可能跟他说，我今天也有点想要喝什么，或者是我会问他说，我对这一个和这个有兴趣，你有没有什么好建议？像这样子。那不过透过这样沟通，我觉得是比较能够真的喝到这家店这个店他们想要呈现给你的东西是什么。不过我相信这样子的沟通应该没有办法发生在星巴克里面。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因为生意太好了，再回到节目现场。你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今天节目现场很高兴再度邀请到世界咖啡大师赛的冠军，而且是热腾腾哦，2016年台湾唯一台湾之光，我们邀请到了吴泽林。泽林呢也顺便带了他的新书，大家有没有发现我们都没有在讨论书啊？他这本新书我把书名念一遍啦，这个书名是皇冠所出的《淬炼世界冠军吴泽林的咖啡人生》。因为今天主要是要教大家怎么喝咖啡，怎么样走进这个咖啡馆，而不是只有把咖啡当作是一种提神饮料。因为我们刚才其实在讨论到有关于咖啡这件事，然后也教大家你进到了这个咖啡馆，你怎么样能够挑选出自己喜欢的味道。可是刚才 Berg 讲到一个东西，我觉得怪怪的。什么东西？你说你会跟这个冲煮师讨论说，我今天想要喝什么？对，喝咖啡不是都有特定的习惯吗？比如说有人就是不喜欢喝酸，有的人就是不喜欢喝苦，不是？你的态度不是这样子。所以应该是说，你要借由这个沟通的过程，你可以把你的需求告诉咖啡师。所以比如说，是跟心情有关，对不对？你在选的时候。对，有时候会跟心情有关。就比如说我今天很不爽啊，然后很累啊，那我可能会想要喝稍微清爽一点的，我不会想要喝那种就是很厚重的咖啡。所以这时候我可能会就会直接跟他说，我有没有那种就是口感轻一点的，我不要太 heavy 的那种味道。可是你的 heavy 跟酸有关嘛？我知道台湾人都不喜欢酸，所以像瑞瑶姐这样问。假设你是一个咖啡师，我觉得就很称职啊。你就会说，你指的味道重是说酸味不要太重，还是苦味不要太重？这个时候你就是咖啡师的价值就开始呈现了。你能够很确切的去明白这个消费者他需要的是什么，他说的是什么，你这样子的话，去厘清这个消费者才会动不动就上你这里。对啊，对不对？对啊，这也是台湾咖啡师、冲煮师有趣的地方。对，好了，我们要走出，好不容易要走出他们这家店了。这家店的店名是什么？再讲一次。
Simple 咖啡，新坡咖啡，新坡咖啡在同林百货后面的第2条巷子里。好，我不要走出台北市，今天我就要待在台北市。你知道接下来的地方，我们再请 Berg 再来我们超级美食家。今天让我贪心一下，好不好？好。还有呢，在台北的话，我们店是着重在味道，好，所以我们来走一个就是我觉得偏艺术的。艺术，就是咖啡比赛有一个，现在年轻人很热门，大家都在玩拉花。拉花，我们来介绍一下，叫做 Milk Glider。等一下，我对拉花有一点小小的意见。你们有规定？你以前有参加过拉花比赛，对不对？有，我参加过台湾的。他们有规定多少时间之内要完成一个拉花？每个比赛不一样，所以像我那个时候参加的，它是8分钟要完成6杯。啊，怎么那么快？怎么可能？对，所以你必须要去。那你拉不出 Hello Kitty 啊？也是可以啊，但你要很熟练。6分钟，你要非常熟练，对，然后你要去安排你所有的流程，要是很顺畅，对，很厉害啊，很厉害啊。因为我对于拉花咖啡有一个老人家的观念，我都觉得说，都拉好了，第一都冷咖啡的，然后第二就是这要怎么喝下去，因为我喝了一口。拉花也有很多所谓的流派啦，就是我们通常会分3类，一种叫做对流的，对流图，它是纯粹靠就是你拉的过程，然后它是整个里面的液体是比较水状的，对流性比较强的。比如说大家看到的叶子，像这种，而且是线条很多的叶子，对，那这种就是属于对流的。那有一些叫做组合图，组合图就是它可能会运用推的，用放的。用反转的，用交叠的，用这样的方式去组合出一个图，所以这是另外一种形式。我脑袋现在在想，到底组合图要组合成什么？就像我讲的 Hello Kitty 吗？组合图外加的吗？比如说像今年的世界冠军，他就有拉兔子，而且它不是只有一只兔子，它上面还有月亮，还有叶子。所以它很复杂。是我们的冠军吗？世界赛的冠军，所以是今年是一个泰国的选手。因为你讲到兔子跟月亮，我都想到是我们的中秋节。对，所以像那样的方式就很厉害。那再来还有最后一种方式，就是用外加的，就是它可能会拉一个半成品之后，然后必须要用器具，比如说牙签，比如说汤匙去辅助，再去勾勒出完整的图案。器具我想到了。那像立体拉花也是，我也会把它归类在这一类里面。对，要辅助啦，对不对？所以大概就这3大类的拉花。所以你所介绍的这家店，他们是主要是用对流图的。它叫什么？再讲一次。叫做 Milk Glider。Milk Glider， 它的中文叫做牛奶滑翔机。牛奶滑翔机，对，听起来好顺哦，有没有 creamy 的感觉？对，所以他们取这个名字，我相信就是因为他们他们拉的过程，那牛奶很像在杯子里面滑翔的那种感觉，对，而且在天空它没有阻碍哦。那这家店在哪里？这家店在那个民生东路，在那个西华饭店后方那一带。真的，因为那边也有很厉害的咖啡馆。对，那边还有另外一家很厉害，叫做 Gabi Dam。Gabi Dam 的话，就是建议大家也都可以去。就是他是我参加这个比赛咖啡师大赛台湾的第1位冠军。他是始祖，就是我的大前辈。对，等一下，你有去喝过他的咖啡吗？有啊，我跟 Gabi Dam 的老板叫林东元嘛，我跟东元就是在他还没有开店的时候，我们就已经认识了。东元有在店里吗？他偶尔会在店里，对，我现在都问有没有在店里的时候，他刚刚Berg 也回答说偶尔会在店里，偶尔会在。我都觉得有的时候去咖啡冠军的店里面有一个附加价值，就是想看一眼咖啡大师，就是常来就会堵得到。对啊，就稍微崇拜，你知道找一下这个 star 在哪里。因为我常会遇到有些人，他们就说遇到我的时候就说我每次去店里都没遇到，对啊，说那你还不够常来，常来就会遇到了。在店里赖久一点，多去的次数多一点，就会看得到。对啊。所以你会去拉花，你知道，就比如说去拉花滑翔机的这一家，会特别针对口味吗？我是着重在看拉花，因为我觉得真的那拉花技术真的很强啊。那里有吧台吗？我可以坐在第一排吗？可以啊，可以啊。贵宾桌，他们都很乐意，而且他们能力很强，就是
如果你想看的话，他们甚至在你面前拉都没有问题，因为他们也都是常常在参加比赛，在很多观众还有评审面前在做这些事情。对，他们真的很厉害。所以不会藏私啦，就等于是一个开放的空间，可以让大家同好还是喜欢拉花的消费者都可以很轻松接触。好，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再回到节目现场。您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今天很高兴邀请到的是世界咖啡大师赛的冠军吴泽林 Berg 来到节目现场，而且很高兴他带我们去喝咖啡。听众朋友有没有现在跟我一样开始兴奋起来了？我都觉得在跟他，因为今天泽林没有带任何咖啡到现场来哈，我都以为今天是一场冷静的访谈，结果没有。因为呢，我刚才就问泽林，我说我进到了这个拉花，等一下，它叫什么？拉花牛奶滑香机，对，牛奶滑香机的这家店里面，我就问泽林说我要点什么？我点的是一只兔子吗？还是我点的是不是？泽林说你怎么点？通常都可以沟通啦，就是如果你对他们，因为我去之前，像我 Facebook 啊，或者是 Instagram 啊，我可能会有追踪他们，所以会看到哇，他们最近又拉了什么厉害的图案这样子。对啊，那其实你去，你就可以试图问问看他们能不能做给你嘛。可是你通常你都点一杯 latte 嘛？对啊，就 latte 啊，让他们好好的发挥他们的拉花。所以我印象中都认为说，如果他卖的是拉花咖啡的话，搞不好他的 menu 上是一只兔子、2只兔子、3只老虎。其实这是个好主意。以前我记得还有别的拉花选手跟我讨论过，就是他们觉得应该要依照拉花的难度加价。就比如说 latte 是比如说120好了，120，那拉兔子加20，合理。然后拉2只兔子加40，类似这样子。不是啊，你想要看就是这样子啊。而且我觉得这是一个不一样的喝咖啡的体验。如果你想要去喝普通的 latte， 你就去别家店嘛，对不对？对，应该是这样子的专精。而且我刚才有问泽林，你每次去都点 latte， 你每次看到的花样都不一样哦。就都会不一样，而且即使他们厉害在于说，好，即使都是叶子，它也可以做出很多变化，它的叶片要怎么去设计，然后它的密度，它的整个叶子的叶面的大小的呈现，都可以做变化，我觉得是很细节的东西。而且泽林说，因为这一家，你说它是第一个，它是什么对流哦？对，他们是专精在对流图。对流图是什么？对流图就是没有工具，把这个奶泡有没有？2只手动来动去，就可以拉花了。整个那个牛奶的流动，去做出图案的。所以你也不会看他拿牙签还是拿什么东西在那边摆来摆去。他们一定也会，但是他们专精的这个图案就是完全不靠任何就是后来的外力去做的。可以想象得到啦，你知道他们要很专心，就一个是奶泡杯，然后一个是咖啡杯，要怎么样2只手做什么，要很专心，你知道拉一个什么图案，让客人感到惊艳。对啊，天哪，好好玩哦！这家店我感到兴趣，大家赶快上 FB 哈，你们家有 FB 对不对？对，我们也有。爱喝咖啡的人赶快上 FB， 直接去这2家店给他按赞，你知道就可以像泽林所讲的，他们如果推了新的东西，你一下子就可以知道，你就可以追上。好，台北还有第3家店可以推荐吗？台北啊，我觉得我们直接走外县市好了。好，来，我不要台北推荐太多来打我自己。不是因为台北，不是因为台北的店太多了。对，台北店真的太多了。好，带我们走出外县市。可是今天现在只剩最后一段了，好紧张哦。来，我们下台中好了。台中好，台中有一家我自己很喜欢去的，它叫做 Solid Bean。Solid Bean， 硬的豆子，硬豆。Solid Bean， Solid 就是那种很坚固的那个 Solid， 对 Solid Bean。硬豆，硬豆咖啡，他们叫自己叫硬豆，在哪里？他们在那边是哪？大墩几街那边，我都没记住。没问题，大家去找哈，大家可以直接去搜寻。我觉得他应该有 FB， 对他们也有 Solid， 对，怎么拼？SOLID。SOLID， 对，然后听众朋友现在直接就可以打了。然后 BEAN， 豆子，对，豆子 Solid Bean。你为什么喜欢它？他们那边是3个女生开的，3个女生开的，有2个是姐妹，那另外一个是他们以前的同事，那大家都有分工，一个是专门做烘豆师，一个是吧台手，那另外一个主要是负责行销企划，怎么那么好玩？设计，
对，就是分工。然后因为我跟烘豆师和巴海手这2位女生，我们认识很久了。早期就是他们也都有参加国内的比赛，就是咖啡师的比赛。然后甚至也当过我去世界赛的时候的助手。因为你就在讲说，他们其实3个人就是一组嘛。对，其实脑袋也就会想说，其实这就是一个团队了。对，这就是一个团队。对。然后我觉得他们是这几年啊，少见真的在咖啡本身，还有整个包括氛围的营造，都有在完整注意的一家店。所以去那边的时候，我觉得除了好咖啡可以喝到之外，你去那边就是心情也会很好。因为整个环境很棒。举实例，因为老实讲，一个咖啡馆，它只要有一点点布置，你知道，有一点点装潢，感受就会不一样。因为咖啡虽然是热的、冰的都可以啦，可是这个环境大家不会弄得很热闹嘛，你知道，就很有风格，对不对？他们那边就是烈这样，我觉得光线很好啊，光线对，我就很喜欢在那种很明亮的地方喝咖啡。所以一来我去就是觉得，每次心情都很轻松。然后再来就是他们的菜单也会很精彩。他们除了一些典型的，比如说意式咖啡、浓缩咖啡，或者像我店里也有呈现1+1这样的组合之外，他们还会有一些比较新颖的东西，像啤酒咖啡。他们对他们这几年陆陆续续大家在流行所谓的氮气咖啡，就是灌氮气到比如说美式咖啡里面，让它喝起来比较 creamy 一点。可是往往就是你会觉得味道反而变得，就是除了奶奶的之外，会变得比较单调。所以他们在做氮气咖啡的时候，他们还额外加了那个啤酒花。然后他们会运用不同的啤酒花去搭配不同的咖啡，合适吗？合适啊。不是啤酒加咖啡哦，不是，听众朋友不要误会哦。所以会带有更多的香气。啤酒花味道很强很强，都加一点点而已啦。所以你喝的时候会有一些这样余韵的地方，可能会有那种很清爽的，像喝完啤酒那种苦味出来。会带香气。我觉得就是很特别。很特别。对啊。还有，它为什么要叫硬豆呢 ？Solid 有什么意思吗？这个可能就要问他们。是咖啡里面的一个什么术语，还是什么专有名词？倒不是因为我有的时候去看咖啡馆的时候，店名都要让我想很久。这是个好问题，我下次要问他们。对啊，下次来问他。而且呢，老实讲，台中的咖啡馆也好多，也很多，可以让吴泽林专门推荐。对，我每次去台中必去。那我下次我要去台中，我也要去。好哦。因为其实，在台中，我就讲咖啡馆很多，而且台中的朋友也很多。最重要的是，我觉得台中的消费能力也还不错。对不对？对。所以你说他们有跟着你出去比赛？对，作为你的团队。我15年去西雅图比世界赛的时候。他们2位都跟着我去当我的助手。他们还想继续比赛吗？他们现在没有继续比。对，就专心在营运上面。其实现在你拿到了咖啡界的这个巅峰的，你还想再继续比赛吗？会啊，还想？为什么？对啊，其实就是挑战自己啦。因为我觉得参加比赛对我来讲，它并不是一个压力，它反而是让我在一个。就是肾上腺素就是激增的状态之下，去想办法在时间内突破自己，因为比赛就有时限嘛，我一定要在比赛前准备好我的东西，对，然后我就会一直不停的去想说我怎么样要做得更好。我觉得那个会让我整个生活是很有干劲的，对。而且听到 Berger 在讲，你知道有关于这些世界的比赛，这里面也跟趋势，跟技术，对，跟技巧。对不对？都有一些关系，会让人家觉得天哪，不只是茅塞顿开会忽然间有了一个新的方向，对不对？对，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再回到节目现场。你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今天邀请到的是吴泽林 Berg 世界咖啡大师赛的冠军，然后他也带了这本书，他的这本书是玩味系列。跟宝师傅的系列是同一个系列，这是由皇冠所出的淬炼世界冠军吴泽林的咖啡人生。听众朋友可以去买这本书，这本书其实没有在教做咖啡，就是里面有一些但是都是偏心法。对，而且呢偏泽林自己怎么样在这个咖啡之路非常坚持一路走来，很好玩的一本日记吧。我觉得是这种把心里的话都讲出来，在这个咖啡人生里面。好啦，最后，因为呢，今天其实要请泽林带我们做那个超级带路人，对，不会有人请咖啡冠军来做带路人，而且呢，他今天很公平，因为他说台北他也要讲，台中他也要讲，高雄他也要讲，来。
高雄的话，帮大家介绍一家，就是同样是我参赛的这个组织办的比赛WCE 办的世界烘焙赛，台湾拿到世界冠军的选手赖玉泉，他在高雄的店，然后叫做握咖啡，握咖啡，那个握就是握住什么东西的握，握咖啡 hold 得住你啦。对，然后他们那家高雄的握咖啡的店啊，开在码头旁边，然后我觉得很有趣，它是一个外带店啊。所以它没有座位，它也有简单的座位摆在骑楼但是它主要是做外带的。但是我们一般对于外带店的想象就是就是求个对啊，然后求个咖啡因而已嘛，我就是给我杯拿铁或给我杯美式，就这样。可是他们那边很有趣你去那边会发现说他们就是很搞刚，他光磨豆机就摆了3台啊，外带店对，摆了3台磨豆机，然后这个磨豆机里面都有不同的豆子。所以他们在选你假设你要喝 latte， 我说我要热 latte， 你就会发现店员会问你说你要哪一种 latte 啊？所以它有不同的豆子，是分不同豆还分不同奶？不同豆子，所以你可以喝到比如说伊索比亚的豆子做的 latte，跟比如说哥伦比亚做的 latte。或者是巴西做的 latte， 这个是因为烘豆冠军的关系，对不对？对，他希望大家能够把焦点放在豆子的身上。所以我觉得他们呈现的也是非常的明确。我们是烘豆冠军，然后我们专精在豆子上面，所以它豆子很多，对不对？他们卖的非常的多。因为如果是外带店的话，不需，我本来就是传统观念认为不需要啦，所以他们我觉得做出很不一样的一个呈现的风貌。对，你去那边可以喝，即使你就是想要喝热latte 这样子而已的话，你都可以喝到很不一样的东西，你很有选择性。而且呢，这个也让一般的消费者知道，知道即使是你点一杯大家都会点的 latte， 它也会有很多变化。这个变化并不是多糖少糖，多奶少奶。不是这样子，对，你可以让它因为豆子的选择，让它成为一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而且你可以找出来你喜欢的 latte 啦。对，通常大家不会再问 latte 你用什么豆子嘛？对啊，不会有人有这个问题吧？所以那边真的有吗？有人有这样问题吗？不会吗？比较多，大概顶多是问说，你们配方放了哪些豆子？可能会问这样的问题，但是我觉得会点 latte 的人，通常都是要摄取咖啡因的人，还是要吃早餐的人啊？对，对不对？否则的话，如果要好好的品一杯咖啡，在传统观念里面认为不会用 latte 来，对不对？对啊，那我觉得那边那样的呈现很好啊，就是它可以让客人很轻松的去入门，就是喝到原来豆子不同，喝起来真的可以很不一样。我觉得他们很轻松的就把这个观念传达出去了。这个我感兴趣。如果他这个家店开在我们家附近，我每天都会点一个不一样豆子的 latte， 就可以测试出来啊。他们很像今年底会开到内湖来啊。我有听他们讲。内湖可不可以再接近市区近一点呢？可能在科学园区那一带。那也叫握咖啡吗？也叫握咖啡，它是要用握咖啡的概念。对，因为呢，这位其实是一个烘豆冠军啦。对。烘豆你会对不对？烘豆我们也烘啊，我们也是非常的。难度在哪里？要拿下冠军。难度在哪？那个冠军，其实每个环节的每个都不一样。对啊，都不一样啦。但是我们可以来谈谈，就是一般我们开店的时候，我觉得烘豆难在一般的烘豆师，他们只是拿到生豆之后，觉得我要把它烘得好喝，就结束了。但是对我来说，我会觉得说，我又冲煮也专精，我烘豆也专精，所以我在烘豆的时候，并不是只有拿到原料把它烘出来而已，我会先去想象我到底要呈现怎样的咖啡。怎样的风格？我先把这个东西想好。可是你对这支咖啡豆已经有基础的了解跟认识了，对不对？都要有很深的认识。就它已经什么地方比较见长，你是知道的。对，所以这就考验我们的能力，整合统合的能力。所以我先想好我要端怎样的咖啡出去，我就可以回头来想我要去买怎样子的生豆，搭配怎样子的烘焙，然后运用怎样子的冲煮去把它呈现出来。所以换句话讲，你拿到了生豆，你有可能这支生豆做不一样的烘焙方式，有可能来测试它，对不对？是可以有很多种烘焙方式去应付不同的场合、不同的饮品呈现。你知道好多人，我不知道现在还有没有，我知道有很多咖啡的爱好者都很喜欢找生豆，自己在家里炒。对啊，台湾超多的。可是现在还是这样子吗？因为我觉得它的程度还是有差就即使是好爱喝咖啡的人，他都自己在家里炒，我都有喝过他的咖啡。
一定有差啦。不过反正就跟去咖啡店一样嘛，不是只是专注在咖啡那一杯咖啡上面嘛。所以自己态度比较宽广，自己烘其实就很开心啊。对了，那开心又喝到自己烘的东西。烘咖啡的人很开心，整理房子的人并不开心，因为烘咖啡会有什么状态？会有味道，会有除了味道还有有烟和味道，银皮也飘到处都是。有飞起来的，那要怎么形容呢？翅膀吗？昆虫翅膀吗？是这样形容吗？你说有虫吗？不是啦，银皮啦。啊，银皮对啊，银皮会可能会飘啊。好了，我们谢谢 Berg 吴泽林来到我们节目现场，谢谢大家，谢谢听众朋友。结束了超级美食家的广播之后，赶快到 FB 去追王瑞瑶超级美食家脸书粉丝专页的直播，因为要送给大家好康，赶快去追汉来台中名人坊，拜拜。I Like Radio 中广流行网北台湾、南台湾、澎湖 FM 103.3，台中南投东台湾102.1，竹苗102.9，云嘉103.1，埔里107.3，金门96.3。我是夏运芬，吃喝玩乐胡思乱讲都在 I Like Radio。